我就说那个民进党不要那么紧张嘛，我们今天在讨论的不是新竹而已到底有没有违法的问题而已，而是在讨论司法有没有双标。如果一个行政程序经过了行政法院确定处分了，然后认为合法合规，那么台北市的都委会跟都发局也都认为合法合规，为什么在新竹可以，在台北不行？告是因为担心记载秘密账册被证实。简淑培议员有很多很多的臆测，我们没有办法针对他每个臆测来做回答。我想柯主席他有自己的想法，昨天也透过律师发表的声明说得很清楚了。